悉的旋律，一样的人生，这是苏打绿经典作品《小情歌》。只是这 MV 跟歌曲看起来、听下来，似乎哪里有些不一样。你知道，就算大雨让这座城市颠倒，我会给你怀抱。苏打绿六名成员还能看得出来，当年模样都有些青涩。这才是2006年原版 MV。不过乐团在拿回歌曲版权后，以《与丁密》再出发，展开复刻计划。除了音乐重编重唱，也大手笔重制 MV。于丁密官方频道无预警上架新 MV， 找来工作室打造专属每一首歌独一无二的动画，其中本来就有 MV 的十九首现在也有新版。我的爱经过一耳飞回忆，供我在夜里消费。两张专辑42首歌都有动画 MV， 让歌迷有全新感受，更要沉浸动画剧情内。而这位天后也有新 MV 跟大家见面。若为爱生存才可尽情冒险，不顾代价，愿为爱经历繁嚣大时代的千变万化。尽管《赢》这首歌已经有 live 版跟助手剪辑版 MV， 郑秀文觉得还不够，这才重新拍摄，找来博天南浪漫演出，也能看出天团跟天后照顾粉丝无微不至。TVBS 新闻陈文宏、徐云婷台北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